出现这种症状，说明哮喘很严重了。哮喘在发作前一般都有一定的先兆，如打喷嚏、流涕、咳嗽、胸闷等，如不能及时处理，可因支气管阻塞加重而出现。哮喘严重者可被迫采取坐位或是单脚呼吸，干咳和大量的白色泡沫痰，甚至出现紫疳。咳嗽变异性哮喘也称过敏性咳嗽，患者暂无明显诱因，咳嗽2个月以上，夜间或凌晨经常发作，会遇到油烟、冷空气等加重，气道反应特定，存在有高反应性，吃抗生素和镇咳祛痰药物治疗无效，使用支气管解痉剂或者激素有效，但是排除引起咳嗽的其他疾病。哮喘的发作常有一定的诱发因素，不少患者发作有明显的生物规律，一般每天凌晨2到6点发作或者加重，后发于春夏交界时或者冬季。部分女性呢，在月经期哮喘发作或者加重。如果你有咳嗽、哮喘的情况吗？